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天津卫视大型情感节目《爱情保卫战》。有请我们今天的两组嘉宾，有请。欢迎你们。首先要疗愈的是本期第一对情感嘉宾王先生，41岁，来自河北；网约车司机张女士，42岁，来自河北；服装设计师，他们究竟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？你给对方打多少分？反正不及格，钱和房他都没有，我就图他多陪我，多照顾我，这也没有，还总想着套路我。99分吧，她长得漂亮又有钱，反正踏实能干，除了有点小脾气、小矫情，剩下都挺好的。接下来你们想怎么办？我已经降低我的择偶标准了，他还是疑神疑鬼，我一再的退让，换来的就是得寸进尺。我离异带娃已经很不容易了，我希望他别总挑我毛病，我会努力赚钱，不会辜负他的。咋认识的呀？你们？这是通过朋友介绍认识的。你这都是之前有过婚姻是吧？不有，我没有，他有过。哦，你一直是单身到现在？对，所以当时朋友介绍的时候，我听了他这个条件以后，说实在的，我稍微有点那个不太满意，然后就不联系他了。后来都是他主动追着我联系。主要是我这个从事服装设计的嘛，他画画挺好的，有时候都给我帮忙，主动给我帮忙。后来我觉得这小伙吧，反正也挺实在、挺踏实的，然后就这么处下来了。哎，你咋不说话呀，先生？我这性格比较腼腆吧。你自己带着孩子呀？我自己带孩子。男孩女孩啊？是个女孩。几岁了？今年16了。哦，大姑娘了哈。大姑娘。所以平常这姑娘跟你们一起生活吗？姑娘是跟我妈在老家。哦，所以虽然法律上判给你来抚养，但是你并没有亲自带在身边。因为我在北京工作嘛，也没时间，确实挺忙的，所以说是孩子就跟我妈在老家。那你这当初追她的这个诚心也打动了女方了，现在遇到什么障碍不满意了呢？就是当初的时候吧，就是可能刚在一起的时候有新鲜感，然后他也愿意哄我，平时也挺照顾我，挺关心我的。然后现在的话呢，就是也没有时间关心我，然后也生个气吧，然后也不哄了。关键是我确实忙，因为我跑车吧，一大早就出去了，5、6点出去，晚上12点回来，有时候连一顿饭都吃不上，因为跑网约车特忙。人家开网约车这么忙，没时间陪你，你咋还成事儿？那你就说，亲爱的，你太忙了，你别那么忙了，我贴点生活费，我反正赚钱多，你多陪陪我呗。是，这也没少往里头贴，其实也贴了。我就想着踏踏实实的跟他结婚生个孩子什么的，所以想着就是到了这个结婚，然后肯定想到房子的问题是吧？所以说每次跟他提这个房子的问题，然后他就不吭声。然后再提的话，他就说你不是有一定的积蓄吗？你先把这个房子首付付了，后边的话咱们这贷款一起还，到时候要写上我俩的这名字。我觉得他算盘打得太响了，房子首付你叫我付啊，并且呀还要写上他的名字。他有钱付这个首付吗？我觉得他有。我哪有钱了？我离异带个孩子，我跟前妻离婚，我是净身出户。我到北京到现在我也没攒多少积蓄，我人都是他的了。我把工资卡给他，关键我现在真是拿不出来。主要我觉得他不是真的没钱，他就觉得我急着结婚，急着生孩子，因为我这岁数大了嘛，是吧？要不生的话，后期再怀孕的几率就更小了。所以说他就觉得，那你着急你就买。每个月挣多少钱，是不是都给你了？没有，也就那么2000块钱。收了多长时间？这1年下来也就是12个月。12也就2万多块钱。你在北京有自己的房子？我没有买房子，我也是租的房子。经常到您那里来吃喝吗？有时候就会来，但是他也是很少，因为他这个跑网约车有时候挺忙的，有时候顾不上吃饭就是随便打发一下。所以你也知道他的家底儿啊，就这么点钱。他是老家有一套房子，我说老家呀，咱不经常回，也就是过节过年的时候回去几天，住那么几天的时间，咱们可以把老家的房子先卖了，咱凑个首付，是吧？结果呢，他还不愿意卖。那为什么不愿意？老家那房子我是给孩子留的了，给孩子陪嫁妆用的。老家在哪儿？我老家河北的。你说谁家娶媳妇儿，谁家不是出钱买房子呀？哪有这倒贴的呀？是不是？那你说是我娶老公还是他娶媳妇儿呀？谁家的姐姐还没结婚之前按月收2000，这是什么钱啊？那也就1年嘛，也就2万多，但是
他的后面需要的是您买房写2个人名字啊，在我眼里这也是套路呀。王先生，你准备有娶她的想法吗？有，因为我碰上她，我特喜欢她，长得特漂亮，而且是工作又好，确实是那你准备有点钱。拿啥娶她吗？人家的思想是说，你男人娶女人，你就是应该提供一些东西的，你拿啥娶她？咱先不说这个观点对与错，这是他的需求。我想拿真爱感动她。你开网约车是在北京开吗？在北京开。你专车1个月能挣8、9千吧？跑好了也就挣个9000块钱，跑不好也就7000多、8000块钱吧。那为什么给他交了之后交2000，然后你说你把所有的钱都交给他？我关键是我家有孩子，有老人，我孩子上学也需要钱，剩下还要给他，我自己确实就留点零花钱了，也就说白了。这里还有一个关键，2000块钱是女士提出要的，还是你主动给她的？我是主动给她的，因为我心里边非常在乎她。哎，你结婚准备有彩礼吗？有彩礼，我准备给他10万块钱彩礼。人家已经把这10万块钱打算出去了，已经当做自己的钱给打算出去了。他说到时候那个房子不是首付嘛，你就把那个10万块钱的彩礼放进去，然后剩下的钱就是我来出。这个房子不写你名字行吗？那不行。为什么不行？毕竟是我们俩一起买的。没有让你钱，你没出钱啊。你的10万块钱是彩礼啊。陆琪老师，他刚才讲过理由了，我把人都给他了，我人都是他的了。哎呀，不要你还房贷，不写你名字，10万块钱就是彩礼，不放进首付，行吗？还是不太行。那你这是绝对占便宜。那我看着就每个月给他2000块钱，主动给，这只是一个诱饵。房子的事儿我就不说了嘛，然后我说有时间多陪陪我，多提供一些情绪价值也行啊，这时间也没有，然后天天开网约车，那个1星期里就休1天，有的时候这1天都休不上，陪伴我的时间根本就岌岌可危。然后有一次那个车不是坏了嘛，就放去那个修理厂修理了，1星期以后才能修理好。我说咱们就趁这个时间，你陪我去玩玩，咱也没有出去旅游过是吧？你陪我出去旅游旅游呗。然后他说行，答应的是挺好的。但是家里来一个电话，说让他回家一趟，他看看孩子看老人去。然后他就说啊行，那跟咱下次再旅游去吧。然后我说你回家看看去可以，但是那咱不离家也挺近的嘛，你去看个2、3天还不行吗？剩下的那个时间咱们再去旅游也是可以的呀。他说那好吧，这就走了，肉包子打狗有去无回了，等到1星期以后才回来。忽然我父亲那个腿病犯了，没玩成，确实是我这儿有点不对了，挺耽搁了。但是父亲不能不管呀，是吧？对，是咱这一块咱也体谅他，是老人病了，咱不能不管。我说那行吧，那等下一次有机会了咱再去吧。是吧？我这不是也妥协了吗？后来又有一次又有时间了哈，然后我说咱们去旅游去吧，然后他说行，结果他女儿给他打一个电话说爸爸我想你了，你回家来看看我吧，然后又放下我不管，又回家了。你跟他回过家吗？后边回的。我说去旅游去，他说我们家里景色也挺好的，然后咱就当是去旅游去了，让外我家转转，顺便见见老人。你回家还能顺便见见我父母了，不是？这不是多好的一举两得呀！结果还让他妈给上了一课。怎么说？他妈说：“您看我这孙女儿，然后我养大也不容易，一定要像亲妈对她一样好。说我这儿子也不容易，天天在外边上班，挺辛苦的。然后以后多照顾照顾我儿子，多关心关心他。”啊，你就左耳朵进右耳朵出不就得了吗？你跟他计较这么多也没什么用，是吧？老人是把你真的当成了上门的媳妇，这不托付你一句吗？但是我觉得一个明智的老人，他应该说是这样的：儿子以后要好好对人家，可不能欺负人家，可不能辜负人家。他要这么说的话，我能对他们赖吗？哪个妈心里是这么想的？这不有装吗？哎呀，你都40多岁了，老人一句话还那么计较，过日子是你俩，你也是。当然，我觉得他老放你鸽子，不陪你出去玩，这心口不一，这确实有点问题，需要探讨。关键问题要陪他出去玩是要花钱的。哎，主要是这个囊中羞涩，是吧？出去这钱谁花呀？一次都没有出去过吗？没有。我说这陪也陪不上，我不能自己在家里干待着呀，是吧？然后我就约朋友，然后去吃个饭，去聚个餐什么的哈，就一个电话一个电话的没完没了。然后电话不接的话就打视频，就看看到底是跟谁吃饭呢，然后有什么事儿，然后还得都盘问一遍。我在乎你才给你打电话，不在乎肯定不给你打，是吧？
人家不接就是有事儿呗。那次我约朋友他们来我家吃饭嘛，我给他们做饭去了，然后电话我就没接着。后来呢，他就只叫了个外卖小哥给点了一杯奶茶哈，送过来了。咱也没多想，结果呢也不知道外卖小哥他俩怎么沟通的，然后他就气冲冲的网约车也不送人了，然后就往家来了，阴阳怪气的说怎么的，我现在给不了你温暖了是吧？你得找人来给你温暖是吧？你怎么不叫我吃饭呢？我是上不了桌上不了台面是吗？给你装不了脸是吗？朋友吗？对，就是我的朋友。人家听着挺尴尬的，然后人撂下碗，人家就都走了。走了以后就给我吵了一架哟。哦，给你打电话1次不接，2次不接，打好几次都不带接的。那不是在厨房那忙着呢吗？我只能是叫外卖小哥看看这啥情况呀。那看了个啥呀？外卖小哥进去了，回来跟我说是2男2女成双成对在家吃饭呢。我一听这不气人，我就只能回去看看。回去了一看，人家气氛可好的了，又说又笑的。有说有笑，吃饭不正常吗？另外，他不该有自己的生活吗？哎，女士，你的朋友们怎么看待你俩的关系啊？支持吗？就觉得他特别小心眼儿，然后老盯着我。再就是觉得他吧，就是没什么本事，然后情绪价值也提供不了，就觉得这个男朋友是不是该换呢？这种。你听听，能有好作用吗？哎，你跟她的什么朋友们、闺蜜啊什么熟吗？她那闺蜜更气人了，我都不带提她闺蜜了。你说她闺蜜在中间根本就不起什么好作用，老是给我们中间挑事儿。我们平时都好好的。就是跟着闺蜜出去回来了，我们俩就开始吵吵，说我离异了，带个孩子了，跑网约车的，这不好那不好的。还有一个最气人的事儿就是，他既然我们处1年多了，还给他介绍个北京的相亲对象，你说我能受得了这个吗？是这样的，是那个不是我们那话赶话嘛，跟闺蜜见了，那肯定是坦诚相待，肯定是说话也不藏着掖着的，是吧？人家说人家一家3口，然后去哪里玩了，然后过情人节的时候人家怎么过的，然后她老公给她然后又吃烛光晚餐，然后又买的什么礼物，人家顺嘴问我一句你们怎么过的哈？然后我说他这不是跑网约车呢吗？忙也没来得及过。说那礼物买了吗？我说也没买。然后人家肯定就觉得你看。这男的，这是钱没有，什么情绪价值也提供不了，时间陪也没有时间陪。然后说你要他干啥呢？不行，我给你介绍一个，有个更好的，然后我给你介绍一下。就说了一下，就是人家随口就说了一下。您的闺蜜确实不妥，你们2个人没分手，就给你介绍对象。这些事儿你男朋友怎么知道的？因为我跟我闺蜜出去了之后回来，不是我们要吵一架吗？这话里话外，可能他就听出来是我闺蜜传的火。回来之后，你以你闺蜜的语言为蓝本，跟你的男朋友吵了一架。我没有说是我闺蜜说的。其实先生啊，你认真想想，她能说出来，不管闺蜜说没说过这句话，说明她认同了。她就觉得你又没提供情绪价值，又不陪她，又没钱，这不是实话吗？确实。那你生那么大火干嘛？人家需要什么你尽量提供，提供不了的你就尽量改善。那不就完了吗？虽然我现在不行吧，跑车呀挣不了多少钱，但是我会努力呀。我努力，我肯定要往好处好呀。以后挣了钱了什么的我都给他还不行吗？我现在就是虽然是就条件不太好，我一直在努力的。来，女士，你回敬一下，人家给你画饼吗？反正我吧，也就每次都妥协，也不跟他在乎那么多。然后我就想着这个人还挺实在，还挺可靠的哈，起码不会说那种出轨什么事儿。我就是处着吧，然后到时候结婚生个孩子，我这么大岁数了，我也不挑了。我这么坦诚，这么想着跟他一起往一块过，他还觉得我不坦诚，没把他当成一家人了。他可好，他把人家当成一家人了。他每次带着他女儿，然后往他前丈母娘家去，过节的时候也去，过年的时候也去拜年去。你这有这功夫，你去看看我爸妈去，是吧？咱这处1年多了也不看。关键我现在在北京经济也不是太好的，我现在去看吧，感觉自己没面，挺丢人的。不，你为什么去看前岳父岳母？咋说了，孩子跟老爷那是有血缘关系的，我去看那是理所当然的。我们都多年了，自从跟前妻离婚以后了，孩子我就老带去和一看去，都已经形成这习惯了。你说认识他不去也不行，也不合理呀。你跟前妻的父母关系都这么好，为什么要离婚呢？因为我跟前妻感情不和，离的。他嫌你穷吗？也不是说嫌我没钱，就是合不来吧，就是没有共同点吧。你没有那么喜欢他，也挺喜欢的，但是人家不跟我在一块儿了啊。以前是挺喜欢前妻的，就是人家不跟我在一块儿了，人家现在已经成了家了。就人家嫌你啥呢？前妻要和您离婚的是吧？前妻要跟我离婚的。你说说。
我这人就是有点太古板了，太老实了，不会浪漫，也不爱说人家爱听的话，说话太直了，有时候说话挺伤人家的。您说您这方面不开窍，我请问您到前岳父岳母那里拜年，叫他们什么呢？叫叔叔跟阿姨了。唉，所以是诸多的不满意哈，主要是女方对男方的不满意。是吧？那你现在有什么打算呢？你不是着急结婚？我一看都42岁了。是我这不是想着你说也这么大岁数了，你说散吧，也处了1年多了。你要不散吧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进行下去。所以说，我就想请导师给我出主意，看这段感情怎么进行，有没有必要进行。好，我们出主意之前，男方先说一下吧。人家把问题都摆出来了，种种不满，你有什么解决方案吗？我现在能力也没什么能力，一直在努力。就没有解决方案是吧？也想听听我们的建议，是这意思吗？就是听听来这儿解决。我觉得你武断了，人家不光有一颗真心，还有1个月2000。对，是，反正这个家里的房子得留给孩子啊，不能分给女朋友，首付反正我也不出，还得加我的名儿，哼，小年轻你俩给建议。我觉得我还是挺心疼这个姐姐的，就觉得结婚确实是大事儿吧，挺心疼这个姐姐的。你家这个呢，表现咋样？表现挺好吧，目前还是挺满意的。那你们今儿来干嘛？他好像对我不太满意。哎呦，小伙子，你先给他们解读一下你的感受哈。就是我觉得这个大哥其实也挺难的吧，就可能我现在还没到这个年纪，但我听到就是他如果想努力的话，就是结完婚之后也是有机会的嘛。反正理解不了女朋友是吧？是的。行，待会儿慢慢讲吧啊，听听老师们有什么建议吧。爱情要看对方最真实的一面，当然我们也要看对方最美好的一面。现在确实给我们造成这样的一种感觉，认为2000块钱就是个诱饵，我给你了，就像你说的，我人都给你了，等到买房的时候，那你就提出，虽然首付都是你的，但是必须写上我的名字。我是现在在北京确实是没那能力，确实是买不起房。对呀，他也没有要求你买房呀，他自己买呀，他买婚房，但是是属于他的呀，那你怎么能觊觎他的房本呢？他的担忧就在这里呀，因为你把自己的都保护得很好，给自己女儿的当然值得尊重，但是你把自己的财产保护得真的很好，他的财产你看得清清楚楚，而且盯得明明白白，这样让他心里的那种落差，尤其他这样的一个年龄，他想找一个靠得住的男人，他不图你的钱，不图你的房，只图你真心对他好，这一点你应该是看得很明白的。你不能趁人之危。所以面对这样的情况，我并不是说你们2个人一定要分手，但是女士，你还真要看明白，虽然自己40出头，但也不要把婚姻的事情搞得太急。缘分这东西说来就来。另外，自己越是这个时候选择的对象，越是要看清楚。高端的猎手往往是以猎物的形式出现。你看啊，你们2个人啊，他是何等的腼腆，何等的弱小，何等的无助。对，他就是给人一种这样的假象，你知道吗？当初我就看着他又老实又实在，钱都在你那儿，直接买房，婚前你买的房就是你的，结不结婚吧？不结婚你走，结婚你就来。这个房子跟你没关系啊，为什么？我已经买了呀，为什么没买？软弱，你根本做不了这个决断，你一直在等着，你就等着别人一脚给你踹到锅里去。他是明确有私心的，而且特别会以小博大，用杠杆。他那2000块钱就是杠杆，他这2000块钱我敢保证跟你结完婚之后都到不了你手里。为什么？他还要给他孩子存钱。这个人的性情你没有真正的摸透，他是个很计较的人。既然一个人没有办法完全满足你的需求，一个需求都没有办法满足，那为什么是他？因为你随机到他了。既然随机到他，
那我就将就了吧。你42岁了，张女士，42岁都没结婚，为什么要将就？你告诉我，为什么你不能再多花1年时间去相100个亲？你告诉我，3天相1个亲，100个亲，你可以筛出20个人来。为什么我就是不喜欢那种形式。为什么随机到了谁就是谁了？为什么婚姻那么重要？42岁都没结婚，你现在可以将就？为什么你生孩子那么重要？但是孩子他爸你可以是随机到的，而不是自己精挑细选出来的。至于王先生，虽然我不认同你很多的观点，但我觉得你的这些小心思在婚姻之前出现是正常的。如果这个事情是正常的，那别人当然也可以不满足你，对不对？是不是这个道理？是的，是的。所以如果别人不满足你，你就不要死缠烂打，你去找那些能满足你的人就好了。然后接下来好好努力工作，为女儿好好的挣点钱，好吧？谢谢杜琪老师。说实话，我觉得女生你好奇怪呀，你42岁了，你真的站在这儿还是一个充满矛盾冲突的女性。按道理来说，42岁自己经济独立，人也漂亮，从21岁法律就允许我们结婚的年龄，到现在20多年过去了，你到今天了，还站在这儿说什么他没婚房这那，你早干啥去了？你有没有想过，你从头到尾压根儿就不想结婚？我开始的时候是不想结婚，是个不婚主义，但是后边的话，我看人家好朋友他们都成家了，孩子也挺大了，然后我觉得有小孩也挺好的，然后所以就想着生个孩子，为了生孩子结个婚。为了生孩子结婚，你对生孩子多么的不负责任啊！所以你真的活到今天42岁都稀里糊涂的。也可能你工作你赚钱有自己的一套，但是感情面前你是一塌糊涂。所以我觉得我们女性无论是22、32还是42、52，婚姻是一个美好的归宿，但婚姻一定不是我们生命的什么救命稻草。就在我迷茫的时候，我想抓住我最后生育的机会，我就嫁个人吧，那你是对自己对孩子都不负责任。你如果想步入婚姻，我们就踏踏实实找一个和自己匹配的，至少从开始我觉得是合适的，我们在磨合当中越磨越好，最后走向婚姻。也可能越磨越不好，不合适我们就分手。你不能从一开始就找了一个每个条件都不符合自己要求的人，然后哭着喊着说我想生孩子，那你不是搬着石头砸自己脚吗？你啊，我劝你不要把生孩子当成现在我生活的头等大事，你越忙越乱。孩子是爱情的结晶，你得先有爱情。先生呢，我觉得啊，你也别迷恋他了，1年多了，人家跟着你，你也享了福了哈，是吧？这个该放手也放手，咱不合适。人家没结过婚，没生过孩子，咱也没有经济条件，闺女还等着你抚养长大，你还准备嫁妆，她还是个闺女呢，是不是？好的。所以就感恩彼此的遇见，你忙好你自己的事情，好好开车，别去查人家，纠缠人家，咱就各自安好，也挺好的。是这样啊。我们就站在自己的现实上去考虑。我问一下啊，老王，你说要一个孩子是为了应付他，还是你真心的想法？我已经有个女儿了，这个孩子要也行，不要也行吧。啊，也就是你其实无所谓。是的，是的。那个张女士，你是不是特别想要一个孩子？对，我觉得再不要孩子的话，后期想要孩子的几率越来越小了。好，那也就是说，在要孩子这事儿上，其实他愿意迁就你。那现在很明显，张女士是你更着急结婚，对吧？对。所以虽然你对老王有各种不满，其实你比他更着急结婚。是，他就所以就拿住我这一点了嘛，所以就觉得，那你着急你想办法解决房子的问题吧。所以对于老王来说，他要想赢，他要想在博弈当中胜出，他只需要拖下去。因为每拖一天，你的焦虑增加一天。他只要拖下去，反正我又不是特别想再要一个孩子，反正你是42岁了，所以他每延迟一天，他心里更占优势，对吗？那我问你，你继续拖下去，你会不会一天比一天妥协，到最后毫无底线？照这个趋势的话，有可能。照这个趋势会，那是这样啊，我支持你出去相亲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大量的相亲能让你接受一个现实。你找一个靠谱的中间人帮你介绍愿意跟你相亲的男性，你相上100次之后，
有可能你看老王无比顺眼，这不排除。你相了100次之后，你发现这都是什么人呢？然后你回来之后，你发现老王，我心甘情愿嫁给你，那个时候更幸福，你信吗？他相亲这个事儿吧，就是数量级是有道理的。你相5个和相50个和相100个，它是不一样的。因为好的，它可能只有5%到10%的概率，你只有相到50个以上，他才能遇到一个好的。你能理解这个事儿吧？所以老王，你就大方点儿，你让他去相。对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你这个人啊算计，但是你这人不坏。哎，是一个人要坏，不会算计到明面上。你看，你说他张女士啊，好啊，长得漂亮，钱儿多，工作还不错。对，你把这都说明白了，你算计，但是你人不坏。所以你让他去相个180回，弄不好他发现老王还是你好，那时候结婚幸福程度高。他到时候觉得算了，我别嫁了，自己挺好的。哎，那也是一种抉择，那也是慎重考虑后的抉择呀。对，你们俩啊，一个特别清楚自己目的，我要什么；一个特别不清楚自己想干什么。先生啊，我告诉你啊，婚姻它不是一个股权并购，它是一个合伙创业，这两者区别是什么？你股权并购，你一定是看中一个优质企业啊，对吧？然后你得是溢价去并购它，是吧？咱不能折价。你满脑子是在用交易的思维啊去对待一个婚姻，而女士啊，40不惑，可你现在还在迷惑，你一下从不婚到了生孩子，中间跨越了一个什么关键节点啊？找一个合适的结婚对象。所以呢，我特别的赞同陆琪老师说的找对象相亲这事儿，因为我曾经就是做这个的。我太知道相亲，我们不仅能发现有很多种类型的人存在，你通过一个又一个的找对象的过程，相亲的经历，你发现自己喜欢什么样的人，而你发现喜欢什么样的人的背后是什么，你知道自己是什么人了。你知道自己是什么人，你就知道自己要什么了。这就是说，找对象貌似是一个找另一方的过程，但实则呢是找到自己的过程。当明确了我们的目的，在这件事上可能不能达成的时候，我们就退吧。所以结论很简单，赶紧分。好，谢谢导师。思考一下老师的话啊，先休息一下。本期第2对情感嘉宾小崔，20岁，来自安徽；大二学生小王，21岁，来自天津。大二学生，那么他们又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？你最接受不了对方什么？他太粘人了，我觉得很幼稚。和他恋爱我没有个人空间，而且他还很偏激。他异性缘太好，我没安全感，还总是欺骗我，不够爱我。对于这段感情，你有什么需求？他要成熟一点，别像小怨妇似的。恋爱不是道德绑架，我现在心理压力特别大。我的需求真不高，他应该像我爱他一样爱我。他是我的初恋，我很珍惜这段感情。祝天津卫视官方微博参与互动，赢取惊喜好礼。精彩节目稍后继续，精彩节目马上开始。不匹配的、不对等的一段爱哈，是。先来讲讲什么情况？那我先说吧，就是其实我觉得我俩没有什么大毛病，就是我觉得他有点太自私、太敏感了，在这段感情里面，他更像一个小孩儿，就很多疑，就让我这个心理压力就是特别的大。有怎么多疑了？就是我的身边不能出现异性，只要我身边有异性出现之后，他就整个人跟炸了窝一样。你们是一个学校的吗？不是，但是学校离得比较近。读书不可能没有异性啊。是。那我多疑，他不是无缘无故的，就是他总是欺骗我，在这段感情里边。哦，怎么欺骗？欺骗？对，刚开始上大学的时候，然后他们班就有一个男生暗恋他嘛，就是有几次我在跟他吵架的时候，然后他就发了一种比较伤感的那种朋友圈。然后这个男生看到这个朋友圈之后，然后就立马私信他问发生什么了，然后他就可能跟那个男生倾诉2句吧。那个男生讲，
哎，那你男朋友怎么连这么小的事情都要斤斤计较呀？那换作是我的话，那我肯定不会这样做。不是趁虚而入，不是你给的虚吗？那哪有不闹矛盾的那种小情侣呢？这事是这样子的，老师，就一开始我完完全全是不知道这个男生暗恋我，这个男生是我在大学里面交的第一个好朋友，我以为他就是像好朋友之间，这看到朋友被对象欺负了，这个帮衬两句嘛，我完全没想到他是那种不好的心思。什么时候发现的？他后面跟我告白了，这个。告白以后呢？就是告白以后我就跟他划清界限了。多好，但是还欺骗我呀。他欺骗你什么了？我当时说就是这个男生在暗恋他，然后我让他不要再跟他联系，就是让他说跟他断联嘛。然后他也答应我了，然后答应我之后，然后后面我去学校找他的时候，发现他还在跟这个男生联系。其实说实话，我是有点无语，就我也能理解他的这个心情吧。但是你说我跟这个男生，我们是一个班的，以后不可能不相处了。当时他说让我跟他断联，我答应了，因为我以为他说的断联就是不再做朋友了。我说那行啊，我们就做普通同学。我觉得确实我要跟他划清界限。结果我没想到他说的断联就是让我把这个男生拉黑，然后删除。我觉得这有点太过分了。那还在一个班群里呢。对呀，以后很因为尴尬。当时你根本没有想到那个男生真的会向你表白，真的是暗恋你。对，是。哎，这男生还有什么怀疑你的时候，让你不舒服的时候吗？有，就是我是学艺术的嘛，然后他是学金融、学理科的，我们两个人这个专业就是不太一样。然后我这个专业就是经常会有一些跟师哥师姐的一些聚会，然后但是他就是特不能理解，也不能接受。我每一次只要有这种聚会，然后有异性在场，他就会一直给我打电话，然后电话不接就给我打视频，就一定要查岗。如果说有异性在的话，他就要求我立刻从这个聚会上撤离。我觉得这样子就特别的干扰我的这个社交生活。大家同学们一起聚餐都不能有男生吗？那不是的，不是老师，就是我想让他跟我说实话，就不要总是瞒着我。就有一次就是，他们聚会完之后，然后就转2场，然后他跟我说，就是他跟2个女生一起去喝酒嘛。然后我讲那大晚上的，我就比较担心他嘛，然后给他打了电话，然后他也接了，然后我就问他就准备什么时候回去啊。然后这个时候就突然就传来男生的声音，叫他回去接着玩。然后我就问他，我就说你不是说就只有你跟另外2个女生一起去吗？然后我说这个男生是谁？是哪来的？就是不想告诉我，然后就是瞒着我骗我。那你不是学校离挺近，你陪他一起去不就行了吗？那我们学校就是晚上还有门禁啊，什么东西，我不可能说就是大晚上就是还出去玩啊，或者是怎么样。哎，小伙子，你们大学这男孩们就不约着出去玩一玩，什么放松一下吗？就是我把时间跟精力都花在他身上了，因为我就是你也知道，就他是我初恋嘛。你还是休闲休闲啊，真的是啊！你们就没有女同学一个班上的什么大家一起同学聚会有个异性吗？就是我把这个看得特别重，因为我觉得你谈恋爱之后就是要把边界感和这个界限。啥是边界感？就不能和异性说话？不是，就你知道，如果有人暗恋你的话，那你是不是就是要保持距离？那他去酒吧，那男孩暗恋他吗？他没有告诉我实话呀，他跟我说没有男生去。他没嫁给你，就算嫁给你了，他也可以去酒吧。我反感的不是说他去酒吧或者怎么样，我反感是他不跟我说实话。主要这个事儿也不能说是谎言，因为当时的时候是确实我跟他报备的时候是只有我们几个女生的，然后有一个女生到了这个酒吧之后，觉得人少不好玩，又叫了这2个男生出来。那这事儿我就要补报呀。你男生一出现以后马上补报，补报，这没办法的。累死了，你没补报这样的一个男生就是很累的呀，没有办法的。那他这是没补报也不算全是撒谎是吧？是，对呀。他真的太偏激了，就。这个事儿，当时他就生气嘛，我就去哄他，我就立刻从聚会上离开了。离开之后，我去找他，他一见面他就把我手机给抢走了。当时我那个聚会散场了嘛，我朋友回去睡觉了，他大晚上的就给我那几个女生朋友打电话，而且还是一个一个的打，就非得问清楚是不是别的女生把男生叫出来了。哎呀，我觉得太小心眼儿，太偏激了。他之前总是不跟我说实话呀。还有啥？好比说，就是有一段时间我跟他因为异性的问题就总吵架嘛。然后他就说他去跟他的这个小姐妹去散散步聊聊天，结果散着，然后跑人家男生家里面去了。
这个话太难听了，不是跑人家家里面去了。当时是我跟这个好姐妹，我说出去散散步，我们吃个饭，然后聊一聊我跟她这个感情上的问题，然后正好碰到了这2个男性朋友，就可以说2个师哥。一个饭店里面遇到之后，那师哥就说我们拼个桌。后面的时候有一个师哥他快毕业了，就在附近租了一个房，就说那我们就回家里面涮火锅。我说那也行啊，我们就去家里面涮火锅了。结果被他知道这个事情之后，他就一口咬定就是我有异心或者是怎么样。我觉得特别委屈，我觉得我跟你谈恋爱之后，我怎么就丧失了跟异性交朋友的这个权利了呢？那你知道我是怎么发现的吗？我是当时第2天早上，然后我刷朋友圈的时候，刷到她闺蜜发了一张合照，是她们2个女生跟2个男生不知道在哪个人家里边，反正就是在家里边。是不是闺蜜是不是故意发的合照？就为了让她气气她，让她看到一下。其实可能是有这个可能，因为我那个闺蜜一直就觉得，对，觉得她太极端了。你是他的初恋哈？对，那他是你的初恋吗？我不是他的初恋，他前男友就是一直就是视奸他，就是经常看我的社交软件，就经常浏览他这些东西，然后我看到我肯定就很介意嘛，我就觉得他没有看都不能看呐。那我就是想让他把自己后路断干净嘛，删了他，对，断不干净。对呀，这一批断干净了，下一批又出来了。好累啊，小伙子！哎呀，职场的、社会的、同学的、同事的。您管得过来吗？你真累啊！我觉得我也没有就做错什么吧。你没有做错，没有做错，你唯一做错的是不够强大。当时跟这个前男友，我微信也拉黑了 ，QQ 也删除了，手机号码都没了。然后就是因为这个公共软件，他还跟我吵，我就觉得特心累。就我也不知道我做错啥了，而且我也确实是想跟他好好的，我也是希望他能够不要再那么多疑。哎，他真的是温温柔柔的，说啥也不急哈。确实你这女朋友招人喜欢。哎，你们属于那种就是咱不说吵架的时候啊，是那种比较紧密的、比较黏的那种关系吗？只是我单方面的比较黏他，干什么我都会跟他说嘛，做什么事情我也会告诉他，然后有这种很强的这种分享欲吧。但是他刚开始没跟我谈的时候，然后就会跟我聊到很晚，然后也会就是什么都跟我说。但是就是谈完之后，然后他就开始变得比较就冷淡了吧。我发很多信息，然后他就可能起来之后看到，然后就回一个哦，然后我知道了，然后这些之类的。然后我就觉得我给他发什么都得不到回应。不是我给他回的这些比较敷衍，是因为我觉得我需要把我的时间平衡一下，我不能说跟你谈了恋爱之后，我天天就抱着手机，你给我发信息，我还得一条一条的回复，我觉得这个太幼稚了。所以就是我可能有的时候看了他发的信息之后，我就会回一个表示我知道了，结果他就不太满意。之前有几次可能聊得比较晚，聊到个3、4点，然后呢，我这个迷迷糊糊就睡着了。结果睡着之后，我第2天起来一看手机，他给我发了满屏的信息，就3点也发，4点也发，一直发到我睡醒，就好像我这个不回他信息，他就不睡觉一样。我真的一个晚上就是不睡觉，就这么折腾啊，折磨自己啊。我刚开始的时候就是他不回我信息，我上面还发，然后他回我，然后再发，他突然就不回我了嘛，然后我就担心他，然后我是怕他就是要是在寝室里面摔倒，或者是遇到什么危险。他又不是80岁的老人，什么寝室摔倒，还有其他同学。那为什么突然就不回我信息了呢？睡觉了呀。然后我在等他，我看他会不会再回我信息嘛？要不然他就有可能在看别的社交软件，然后还没来得及回我嘛。凌晨3点、4点，他睡觉。然后后面发着发着我就生气了，我想就是他为什么？您赶过去了吧？我没有啊。我有门寝啊，他也能出去还是去了？绝对去了，绝对在楼下站着，我倒看看你到底怎么回事。对，他真的会这样。然后后面我发着发就有点生气了，我跟他说过好几次了，我觉得就是这个晚安它本来就一件比较有仪式感的事情嘛，然后我觉得就是只有说完之后才代表我们今天就是聊天结束了嘛。你就每天11点就发我困了晚安，后边你爱干啥干啥，你给他结束一下，我听着太累了。我觉得可能就是这个我们俩的思想或者说观念上面有一点这个偏差。其实我还是想继续在一起的，他也是想继续在一起。我俩上节目之后，我就希望老师你们能帮我劝劝他，就让他别这样。你没想分手哈？对，我以为你吓着了，准备跑了啊，还没有。有过这样的想法，但目前还没到那个地步。你有什么想法吗？就是我只要他那个别骗我就行了。就是他跟异性出去，就是跟我说实话就行了。过程当中我也不会就是一直打电话催他，或者是怎么样的。哎，你能允许他1周和异性出去几次呢？你要正常的聚会可以，那你要说要是去那种男同学家里边，我就觉得有点太私密了。那他每天都是和异性一起吃饭呢？他哪有那么多饭局呢？那不是饭局啊，就正常出去吃饭。那为什么每天都要去跟异性吃饭呢？
他不是纯粹和异性吃饭，异性当中还有同性，您搞清楚啊。一群人，说白了，你俩不是一类人，也不在一个状态里哈。是。哎，这个，哎呦，我看这俩这个大哥大姐挺迷茫了哈。不是，我是听着跟我们这有相似之处哈，我就是太理解这个女孩子了。我觉得这个男孩子要不就是自卑，要不就是占有欲强，然后就是在乎是其次，然后这3点哈，要不然的话不能绑这么紧，而且还去调查，我觉得更受不了。我感觉小伙子还是挺在乎女方的，不在乎女方不可能就这么挺用心的，还是在乎她才在乎她跟异性出去了什么的。我们谁都能看得出你深深的爱着这个女生，但你这一种爱真的有点用力过猛。男生恕我直言，如果你不认知到自己存在的问题，不去做相应的改变，你们长不了，你会输在不会爱，你会输在不信任。你有没有感觉到，你拉高的是自己的自卑感，你拉低的是自己的价值感。等到一段爱情当中，我们的偏激多了，猜疑多了，对方会遍体鳞伤。他现在还没伤透，到什么时候伤透了，他无论如何会向你求饶，我们分手吧，我真的受不了了。她不但漂亮，你有没有感觉？她很坦荡，她守住的是自己的底线和红线啊。这样的女生还不值得信任吗？她懂得怎么和人去交往呀，这一点你要向她学习啊。你如果多一些自信，哪怕她和其他的异性的同学交往，您会吃醋吗？不会。你认为只要不破那条底线，红线就没问题？我认为就是只要自己把握好分寸，我觉得是可以的。我们爱情情感当中的那个底线红线是要自己划给自己的，所以这样的一些交往当中，尤其是初恋，更需要的是少些猜疑，多些信任。你爱得过于疯狂了，如果你不改，我还有个担忧，你不仅会把自己逼疯了，你也会把他逼疯了。情深不寿，就是说爱呀，也不一定都是好事儿，爱是个双刃剑。这个姑娘靠守是守不住的，为什么？我跟你讲个道理，你女朋友，你对于她来说并不是所有，但她对于你来说已经是你的所有了。这个时候就形成了情感地位上的不对等。情感地位上既然不对等，请问你怎么守得住她呢？它是不可能的嘛。所以你们两个人其实只是在成长的道路上相遇了而已。如果你有能力和他同走一段路，甚至于走得比他快，比他身边的追求者成长得更快，你当然可以跟他走进婚姻，没有任何的问题。但是如果相遇之后，你和他前进的方向不一致，速度不一致，当然就会错过，这就是人生啊。我跟你讲，你应该好好读书。其实我跟你讲，你真正能够让这个姑娘觉得你靠谱，觉得你比人家都强，是你现在应该去好好规划你将来怎么样，你应该好好规划将来应该考什么研，应该好好规划你们两个人将来应该去什么样的城市，去做什么样的工作，你们的理想应该是什么，你去多跟她聊一些这些东西，她反而会被你折服。啊，姑娘，我跟你讲的其实很简单，我觉得你现在状态没有问题，你不需要被人用爱的名义来进行情感的绑架和勒索，就和所有的异性保持一个普通朋友的关系，我觉得这是你的自由，也是你这个年纪应该做的事情。然后也是好好读书，不要被爱情绑得太紧，好吧？就这样。陆迅老师希望你们在一起，但前提是你要有一定的成长和变化。咱人终身不都在成长？你要比他身边所有出现的人更优秀，能理解这个事吗？所以要成长，就得学习。对啊，可以来我的公众号没错，来学习一下。你的女朋友其实挺好的，但是我想说一些有点扎心的话啊。就说实话，你们两个不在一个平面，不在一个维度上。
我能理解你的那种全心全意，那种炙热，我的世界里现在就有你，我也不反感这样的爱情。那年轻嘛，21岁我燃烧了，我全世界现在就只有爱情，我荷尔蒙，我的眼界，我的眼睛就是这样的。你也没错，小伙子。但是你遇到的这个姑娘不是这种类型的姑娘，她是一个体验人生的状态。我要接触朋友，我要和师哥师姐交流，我可能再大一点就再有机会我要出去接活动。她又是学艺术的，他会有更多的机会接触社会，在大学期间就会，他是一个开放性的体验的状态，他不会因为一场爱情，我的全世界就是你，他比你走得快一点，他和你是不一样的人，他不是有二心，他就这样。你如果能接受这个，我就还支持你和他继续相处。如果你不能接受，你必须像我一样，我怎么就能每天24小时就只有你？我怎么就能一晚上不睡觉跟你聊天？你必须像我这样，那我就一定劝他赶紧和你分。太自私了。女生其实，我觉得你也是因为很年轻，你也没有经历太多，也没有看到更多，你只是一个性格也相对比较温和，也有一定包容度的女生。你跟他在一起，其实对他是一种折磨。这个话你可以不听啊。我说给姑娘的，你对她真的是一种折磨，她完全不理解你是一种什么样的生物，所以这种折磨能持续多久我不知道啊。但我觉得健康的有益的爱情，不管什么年龄段，应该是在一起都能够彼此成长对方的。我觉得他不能帮助你成长，你也帮助不了他成长，你把他弄得像个那个真的是浑身长满了刺的刺猬一样，对不对？到处乱扎乱戳，对他也不好。你要真的不想伤害他，也觉得他的一腔赤诚是值得珍惜的，你还真得向他稍微靠拢一点点。什么半夜去和男生去酒吧就别去了。不是可以去呀？不去了。哎呀，可以去。他是可以去的，他男朋友受不了你就别去了。你要和他谈恋爱你就别去了。他一个20岁的男生为什么被他绑架？这一点我跟陆琪老师想法一样。可以去是吗？这个如果说一味的忍让，一味的纵容，他以后会变本加厉的。对。把握好自己的关系吧，不要让自己受伤，也别让对方太难过。他要跟我分手，我一枪把他崩了，你觉得我有病吗？小崔告诉我，我觉得不太合适。不太合适是吧？你也知道有些事儿，你叫爱情的事儿，其实是有病，对吗？还得老实说，我这是说不下去。是这样啊，你设想一下。10年以后，你身边不是他的概率，你主观设想会有多少？50、60吧。啊，大半的可能10年以后你身边就不是他了，对吧？小崔，假设10年以后，你觉得你身边不是他的概率有多少？30%。所以其实你愿意接受，他是可以离开你的，对吧？现在接受不了，没关系，不着急，你承认那30%存在就行。那练练吧。现在，假的啊，假的哦。你跟他说，咱们分手吧。假的。分手吧。小崔什么感觉？讲不好，说不好。你知道我为什么让他演练一次吗？我让你面对一个现实，今天100%刚发生过的现实。有一句话，你听不得，他可说得。这是不是他的权利？问。是的。你现在打算干嘛？我们能不能继续走下去？回答他不能。来试试演练。不能。还要再问第2遍吗？我不想问了。现在想想，这世界上还有什么事儿对你有意义？照顾你的爸爸妈妈现在对你有意义吗？找份好工作，自力更生现在对你有意义吗？行嘞，大概率不会出极端事件了。那我问一下，如果你真的想做这件事之前，你需要做什么？小王，我可能会报备，跟爸爸妈妈报备，跟周围所有的好朋友报备，然后要做好自己的设想。我是在一个公共场合，人流如织的地方跟他谈这件事儿。然后，如果我谈完这件事，他接受不了，他拉着我去一个没有第三者在、没有那么多人的地方，我要不要跟他去？不会。想明白这些。好。你记着，
我不是说这件事情会发生，你们当然要继续谈恋爱谈下去。他现在没有说要跟你分手，你对他有非常重视，你就记着，有些事儿走极端就是有毛病，不用那么悲伤，没分嘛，没分。在我的眼光里，你们俩很般配。哎呀，男生很帅，是吧？是，也招小姑娘。是的，是。就是。对。为什么几位老师全在夸你呢？是不是？是对他不公平。哎，我先把一个事实摆在这里。男生是初恋，恋爱经验0，你是有经验的，所以两个人对这段情感的认知是不同的。男生他需要的是一个高浓度的情感投喂，女生要的是呼吸感的恋爱。什么叫呼吸感啊？我可以自由的社交，我可以有独处的空间，对，很正常。所以你们俩在认知上有差异的时候，就会产生了一种供需的错配。他就会把你的社交圈当成了敌占区，哎，前男友的这个浏览记录都是一个定时炸弹，因此怎么样？他焦虑啊。而你呢？你应对的方式是什么？善意的谎言，目的是逃避冲突，应他的需求，给他喂养他的猜忌。但是你知道吗？猜忌是会无限的扩大的。你这种逃避式的应对会把他推向另外一个极端，对你没有信任，把一开始的在乎演变成了控制。所以说没有什么不匹配，只是在应对方面各有各的一个过渡。所以接下来把你的紧张感松弛一下，稍微调整一下就好了，没某位老师说的这么严重。那么厉害干什么？我演练假装呢，开玩笑呢，你玩不起啊？吓到人家了，还是有必要的，还是好不好？抱抱他吧，我感觉抱，你看，哎呀，所以这不就是演练一下吗？真是，哎呀，所以啊，就真情挺可贵，就这样吧。好，来，我们请都回到转门后，看看你们思考之后的结果。当然，哎呀，温温柔柔的，哎呀，雷老师，你真的把他吓到了？他不是。我打预防针下手重了点，我没想到扎哭了啊！您刚才应该打预防针的是这一对，这个是病急乱投医。好，收看我们节目的完整视频呢，请登录优酷视频。好，看看我们这第一对这个中年人啊，他们的选择。来，请开门。不想让他们出来，真的还可能会出来哦。耶，走了。好。这个女士明白了。雷老师刚才说，这个男的其实不坏，对吧？就是不坏，也正常嘛。对，但是正常，但是对这个女性来说不公平。好，那这对小年轻啊，刚刚20出头的，他们的感情怎么选择呢？没有悬念的，肯定他们肯定出来。如果现在分了，我们应该已经听到了哭声。来，请开门。没有，祝天津卫视官方微博参与互动，赢取惊喜好礼。精彩节目稍后继续。精彩节目马上开始。来，请开门。老李，看牵着手，来吧，哎呀，你一直在哄他吧？是的。哎呦，男生我不出去了，我太不容易了。哎，小伙子，你看女朋友对你多好呀！男生不哭。你有啥跟他说的不？孩子一样，我的天。对不对？我说一个吧，就是。小崔啊，不是我这预防针扎得狠，因为你爸爸妈妈只有一个儿子，人啊，关键时刻不能因为一些情绪上的失控就走极端，好，之后自己会后悔的。行，所以我咱说点温温柔柔的话吧，好吧，不哭了啊。把爱情保卫战当成你情感的成熟的起点啊。行，啥也不说了，抱一抱吧，好吧，来，彼此鼓励支持一下啊，我们共同成长嘛，哈。上这里去上课。哎，来，不哭了，我们亮灯吧啊！理论中道远啊，我们很重要啊。我们一致的观点，小伙子，咱快速成长一点，开开心心谈恋爱不更好吗？何必哭哭啼啼呢？好不？好，谢谢老师。男生要不最后给一句话吧，您不能哭着走了，我们不放心。这个谈恋爱他可能就不能是靠这种束缚和控制。对，我应该就是更理解一下他。好，对，特别好，听进去了，特别好啊！就知道你女朋友多在意你了，好吧？
好好相处哈。好，再见啊！谢谢老师了，挺好的一对年轻人嘛，谈恋爱真不错，这才是真爱。精彩节目稍后继续，精彩节目马上开始。我觉得他们来特别有必要。干净。陆琪老师给他们上课，雷老师呢把警钟也敲一敲，避免一些不必要的将来的一些矛盾。我再也不干这招人恨的事儿了。没有，我们知道还会干，很好很好。你还会干的。因为电视机前还有很多这个年龄的孩子们，他们在恋爱当中遇到的困惑、苦恼，甚至有些极端的想法，其实通过我们的电视节目，通过我们情侣的这个在现场真实的呈现。给所有人都可以上一课，是吧？我们一起共同成长吧。好，谢谢我们几位老师，也感谢观众朋友的收看。学习的，是我们下次再会。好。